学会了吗？这会儿我带你健下身子去，别耍拼哈。好嘞，走。哎，你咋了？我你不留好印象吗？还没到嘞。来，走，出去。哦，走。俺儿那个干三叔挺好的嘛。哪里来的三叔啊？不二叔嘛。哦，可不二婶。我跟你说哈，到那里，咱先笑，喊人，把东西放那里，咱就走啊。行，走。俺那个二叔挺好的，我给你拿一大杯奶，给小米粥。是大杯奶，俺有小米粥的。车还有6个脑子了，你拿家去补补去。好嘞。还凶。二婶子，走了，今儿不来了。